我们去修车最紧张的环节是什么？不是付款的环节，是你坐在老板的办公室等报价的那个环节。为什么？你不知道这个老板写了一个多长的报价单出来，你还口袋里有没有钱还得看一下。最紧张的是这个环节，不修不好意思。时代变了，我们现在明码标价，15张全底盘整备，保修2年10万公里，一个摆臂总成才100多块钱，你换胶套换你妹！配件成本价，只收工时费，还送4轮定位，来卷我！